過去我要跨國拉3個團隊，至少開半個月的會，做方案做到吐血。而現在我借助訓練過的 AI 模型，從決策起點階段就能夠快速獲得多套結構化的方案和風險提示。Hello， 大家馬年好，我是獨立離岸顧問 Sean， 先給各位老闆拜個晚年。春節這段期間，我並沒有給自己放大假，沒有只顧着吃喝玩樂，而是一直在做2件事：復盤業務，學習 AI。復盤和學習到最後，我腦子裡只剩下4個字：降維打擊。站在2026這個時間點，如果你問我現在企業家最怕什麼，不是經濟週期，不是競爭對手，而是 AI 智能體。今天我不聊宏大敘事，也不講概念泡沫，只談一件事：生存。這是我作為獨立離岸顧問的真實觀察。2026年將是企業家的生死分界線，要麼你用 AI 智能體放大自己，要麼你被 AI 系統邊緣化。如果你還沒有認真想過這個問題，建議先點讚這期視頻，訂閱我們頻道。這期內容不僅僅是認知提升，更是風險提示。話不多說 ，Let's get into it。被吞噬的本質不只是效率，而是替代。馬斯克在最近的訪談中提到，只要是坐在電腦前，以信息處理為核心的工作 ，AI 接管的速度快得像閃電。這句話的含義是什麼？不是行業變化，而是能力結構的重寫。先講一個我自己做視頻博主的真實經歷吧。大家現在看到的順手牽羊頻道的每一條視頻，背後其實都是非常傳統、非常人力密集的流程。構思主題、寫文案、拍攝、剪輯、調色、做字幕，再手動上傳到各個平台，這是一個徹頭徹尾的苦力活。如果把這些時間和人力成本全部折算成金錢，你眼前看到的一條看似簡單的10分鐘視頻，實際投入至少也是好幾百美金的剛性成本。而現在呢 ，AI 橫空出世，不論是文案編輯、圖像生成、視頻生成，還是內容構建，像是豆包、Gemini、Seedance、Sora 這一類的模型，都能夠以極低的成本整理成熟的文案，生成專業級的畫面和視覺內容，甚至可以直接輸出質量極高的視頻素材。AI 的產出不只是夠用，而很多時候比人更穩定，比人更透明，比人更專業。更可怕的是什麼？它24小時待命，沒有情緒，沒有疲勞，邊際成本接近於0。這已經不是競爭了，這是迭代。進入2026年，一個殘酷的變化正在發生 ，AI 正在從輔助工具變成核心生產力。如果你的公司依然依賴大量的人力去堆砌那些重複性高、邏輯透明，甚至可以被標準化的流程，比如簡單的收單、基礎的記賬、初級的諮詢，那麼你面對的風險遠比想象中來得更快、更猛、更致命，因為你對手的成本結構已經被重寫了。企業主的心路歷程，從焦慮到重塑。剛剛過去的2025，整整1年，我也在焦慮。有一個問題反覆困擾着我：如果 AI 逐漸理解各國的法律框架、稅務邏輯和合規規則，那我們這些諮詢行業的顧問價值究竟在哪呢？後來我慢慢意識到一件事：真正被重塑的不是職業，而是角色。未來造富能力最強的那批老闆正在完成一個關鍵的轉型，從管人變成管邏輯，從傳統管理者變成系統構架者。結合我所從事的諮詢行業實戰，我總結了以下3點，大家可以對號入座。資產正在被重定義，別再去數你團隊有多少個人。2026年，你核心的資產是私有化數据、提示詞邏輯和 AI 智能體工作流。組織正在被極簡化，一個決策核心，多個 AI 智能體協同，組織的複雜度正在斷崖式的下降，決策效率卻被指數級的放大。臃腫的層級不再是穩定器，而是成本放大器。情緒和信任正在溢價。
AI 能做的事情都在貶值，而 AI 難以替代的深度信任、複雜博弈、資源撮合反而在迅速升值。再來分享一個我25年的真實案例，一位從事數字資產領域的創業者兼投資人找到我，要搞定新加坡、迪拜和開曼3地的穿透架構，還要避開數字資產的稅收的坑。過去我要跨國拉3個團隊，至少開半個月的會，做方案做到吐血。而現在我借助訓練過的 AI 模型，從決策起點階段就能夠快速獲得多套結構化的方案和風險提示，大幅的壓縮了信息整合和推演的成本。但真正關鍵的並沒有發生改變，最終的判斷、取捨和責任依然是我們人的領域。我並沒有被取代，反而大量節省下來的時間用在最難也最有價值的工作上，幫助客戶去做複雜的決策和資源的撮合。這就是2026年諮詢行業的新財富公式。AI 負責深度，而我們負責高度與溫度。如何與 AI 一起造富？屏幕前各行各業的企業家們，2026年如何翻身？先說一個很多人容易走偏的方向，沒有必要去研究 AI 底層算法，那是大廠的戰場，不是我們各位企業主的戰場。真正重要的是一件更現實的事兒，場景落地，找到一個細分的、痛苦的、過去靠人搞不定的行業 bug， 比如用 AI 重構那些過去高度依賴人力和經驗的複雜業務場景，能否在跨語言、跨市場、跨文化的業務中放大能力槓桿？機會往往不在熱門的賽道，而在那些傳統低效但足夠痛苦的場景裡。你要做的不是去追逐 AI， 而是讓 AI 為你的行業服務，把它當作你的第二大腦，將你多年積累的行業經驗、客戶理解、決策邏輯持續的投餵給它，讓它逐步成為那個領域裡邊最懂業務、最懂客戶的智能系統。這才是未來真正的造富邏輯。行業經驗乘以 AI 的算力，再乘以場景穿透力，絕不是簡單的工具替換，而是底層的能力重構。當多數人還在討論 AI 能做什麼的時候，真正的贏家已經在用 AI 重寫行業的規則。各位，2026年並不是創業者的末日，它更像是一道分水嶺。舊邏輯的終點，也是新能力結構的起點。真正危險的，從來不是技術本身，而是當行業已經被重構，你卻仍然停留在舊邏輯裡。不要等到商業模式被徹底顛覆，才被動感慨 AI 的力量。如果你正在經歷轉型，或者已經開始用 AI 重塑自己的業務結構，歡迎在留言評論區留下你的觀察和實踐。在這個劇烈變化的時代，比答案更重要的是認知和行動。順有錢陽，一個專注企業家全球布局和離岸配置的頻道。我是Sean，關注我，讓你的機會不再受限於地域和邊界。